车宝四兄弟来到了一片麦田，一辆大卡车正等着粮食倒进它的车斗。是的，每一根麦秆上都有很多麦粒。首先要将麦秆去掉，然后把小麦粒分开，再倒进卡车车斗里。联合收割机做得到。好主意，车宝四兄弟去组装一辆联合收割机吧。小红车正在麦田里找零部件。哦不，是垃圾。不应该乱扔垃圾。做得好，小车。小车找到了第一个零部件。小绿车正在车库里面寻找联合收割机的零部件。刷子和颜料，滚动油漆刷。箱子的后面是正确的零部件。好喂！小蓝车也在找呢。它正在球池里面找。哦，一个足球。没有其他东西了。联合收割机的零件藏在这儿呢。小黄车正围着游乐场找。看看壁橱里面有什么。他找到了。做得好。车宝们找到了所有的零部件，现在他们要把零部件都组装起来。1、2、3、4。完成。联合收割机开始工作了。看，联合收割机除去麦秆，然后把麦粒倒进卡车的车斗里。有好多麦粒呀，是吧？是的，好多啊！这些麦粒可以做成面粉和面包。车宝四兄弟组装了一辆联合收割机，真不错。做得好，车宝们！四兄弟。车宝四兄弟正在路上行驶。小车们，今天你们要做什么呢？这儿是卡通游乐场，可是它的色彩有点单调，是吗？嘿，小车们，让我们给游乐场里的玩具涂颜色吧。这些是颜料，
好的，小车们，你们能去找几支画笔来吗？所以，小蓝车来到球池里面找画笔。在管道里吗？不，那里面没有画笔。小蓝车，那花坛周围呢？那儿有一只，你找到了一支蓝色的画笔，带上它吧。啊，小红车正在邮箱里找画笔呢，但是里面什么也没有。嘿，小红车，看，足球网兜里面有一支红色的画笔。小绿车和小黄车正一起寻找画笔呢。他们正在摇晃小树呢。小车们找到什么了吗？啊，他们各找到了一支画笔。嘿，小车们，交换一下画笔吧。现在你们都拿一些颜料。让我们来涂色吧。小绿车和小黄车正在给旋转木马涂色，但是他们涂的是什么颜色呢？小红车和小蓝车正在给跷跷板涂色，他们涂的是什么颜色呢？哼，小绿车喜欢玩旋转木马。好了，小车们，现在为撑起大滑梯的积木涂色吧。很好。现在带上这些模板，还有喷漆罐，在旋转木马上喷上红色的圆圈吧。然后在大滑梯上喷上圆圈。但是小绿车喷的是什么颜色呢？做得好，小车们！现在游乐场变得多彩缤纷了。要说再见了。